顺势拿到经济值，然后浪了两波，送了大人头，所以输了。一个字，浪。没有不让队友刷野，队友不死，队友一直在死呀。这版本艾克基本都是双 buff 加蛤蟆那样子刷野了，很少有下半三组野怪开野了。我记得那时候他刚打野的时候就是下半三组野怪开野，现在都双 buff 加蛤蟆了。上路点燃，下路音控，中路两个点燃，这把打架也打得多。红 F6 蛤蟆，这样也能直接到三级。这个人双 buff 加蛤蟆开的，可以过来吗？我上路是点燃，你怎么跟我打？应该死了吧？哎，三环还行。哦，哇帅呀，兄弟，可以，白捡两助攻，舒服。不是啊，你不是要吃肉的吗？怎么助攻都这么香了？我吃不着啊。版本还有人玩梦魇对线，我等一下可以过来的。嗯，在这儿呢。卡住！可以吧？卡住！玩得好。我操！这你看我傻逼吗？现在打瑞文上单基本都是带点燃的。
就是瑞文现在就跟那个走独木桥一样，不厉害其实，而且风险还很高，那英雄一崩就崩得离谱的。那个时候人家不知道，人家不知道瑞文厉害，真的，人家不知道瑞文厉害，然后怎么打呢？就是不知道他这么高爆发。现在都知道瑞文有多少伤害了。我记得那时候打那个大师局，我玩一个鳄鱼，给一个500多把的上单大师瑞文，吊起来抽，真的吊起来抽，花式抽。哎呦来，你是不是玩不起？跑残了呀！下去了，不是白金局，大师局，那把是补到位了。鳄鱼不是瑞文的爸爸吗？就是摁着打，这英雄就是玩不了。关键鳄鱼本来就克制瑞文呀。我也就只会玩鳄鱼。鳄王教的。哇，这波团战。干啥你？手脚不干净。把没有什么机会去抓人呀，都好稳呀，抓下路吧。哎，这都可以续到那个二段 Q 的吗？还不够。哦吼，玩得好。舒服了，我起飞了，上单也起飞了。哇，他这屠龙宝刀啊，这个真的是屠龙宝刀啊。哦，那没办法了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逼到他了，闪现拉开没辙了。那不是闪现，那好像是大招吧？那闪现是大招，我没注意到。也无所谓了，已经无敌了。两个头就装起来了吗？艾克两个头不一样的，艾克两个头是无敌的，尤其是有戒指的艾克。我过来了，真的打扰了。佛爷哥也在，他在勾引我。少女，
那我刚才大过去他直接死了呢。别跟他上了。我带鞋的加蚂蚁花呗的，我这一套符文挺万能的。蓝城街都没办法，我蓝城街还能吃个助攻，蓝城都没吃到。必杀你！耶！一定要被越，盲猜一定要被越。哇，牛逼！没蓝了是关键，我有蓝的话，其实我刚才可以反杀的。有兵线没有？有兵线没有？来兵线，兵线来了，兄弟你走不了了，兵线来了。艾克前期对法伤鞋的收益，我靠，没有那么高，像那些蜘蛛那些收益高。拍他一下。够吧，怎么一直要打架？中路兵线吃的不香吗？狐狸没大了，狐狸没大了，没大说的跟我打得过一样，弄死他。哎，我有助攻哎，好家伙，什么时候的了？这就是时间刺客吗？除了艾克以外，现在还有什么英雄会带蚂蚁花呗啊？玩什么？我玩大乱斗，我什么都带。大乱斗为什么带？我缺钱呀。第一件裸的房租出来，他不开了。大乱斗不是第一波可以用大乱用那个蚂蚁花呗的吗？我以后因为我要先出那个呀，把狂徒做出来。现在1100的生命额外生命值就可以出狂徒了，狂徒就可以出发了呀。裸个狂徒两个洪水晶不就可以直接恶心人折磨？打完一波又一波。不算大乱斗的单双排的话，有什么英雄会出？劫寡妇啊？没有吧？确实就是一波右击猛一波很猛的就应该都会出。反正我基本上强势英雄我都会带的。感谢喜欢兔子的胖刺猬的打 call， 谢谢。嗯，这把又是坦赢了一把。哇操，又开打，玩不起。哎，干嘛？干嘛？我再见，打扰了。你没有了。哇，这一波！我操，老子扛塔，难受。这就是艾克呀，这就是艾克呀，这个大招一下下去。全部半身不遂了。我大概瞬间我还直接把龙给抢下来了，差点钱。这波真的给对面打傻了，这个大招。
哦，快救大哥！装逼！艾克拿到人头就是这样子，不讲道理的。肉多的时候，纳什挺好用的。纳什这装备刷的其实也快。干嘛你？我走了，我杀人输25层，我不能让你。25层输。现在白银黄金。哎 ，AD 不在，那我一起吃个塔吧。都是钱，都是钱，都是钱。无情猎手就更灵活一点呗，前期游的更长一点呗，时间更多，更充足一些。贪欲猎手的话。打架能力更强，有好有坏吧。贪欲其实就是容错率高，新皮肤特效就是好看。看我秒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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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秒，秒。打不过来了。我操，野怪猎人探云手出来了。干嘛那么认真，干嘛跟真的能杀了我似的。等谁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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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玩得好，我现在打龙。无感。啊，他睁眼了还没拆，就直接进去把四个人全杀了，杀三个 ，API 克起来真的是很无敌的。大冒了，我这四件套无改，红白刀啊，这波 AD 红白刀，但没有大。艾克起来翻不了的，艾克起来其实比剑圣还厉害。他打完，他直接不是我的意思，就是说这个英雄，然后再说 AP 这个位置，AP 起来就厉害，基本上所有都是这样 ，AP 起来就厉害 ，AD 起来容易被翻的。这就是伤害了。
两件套在一起惹不起。对面 AP 起来怎么办？对面 AP 艾克起来下一把，下一把。他有的东西起来真的是你没法玩的，除非你阵容很好。算了算了。而且你要看对面给不给你机会，你比如说我要是不想给机会，对面一辈子也杀不了我。给孩子吓的呀，死啊！一个大招 AD 直接没有了，单排什么打也能上钻石，用思路打也就能上钻石。三环大烧面吧，1278的伤害，我一个大招打对面1278的输出，怪怪。你还要注意我现在等级也高，这也是很嚣张的一点。干嘛呢你？欺负我，我日女，都给你打蓝。760的法强，我的天哪！拿下。